在立法委员蔡鸿龙的邀请之下，台北市长郭文鐵第一礼拜日也专程来到地业博览会参访。郭文鐵在试验了各种好地了后，除了学到好地的好滋味以外，也认为南投县政府举办地业博览会会当提升地产业的附加价值。另外，蔡鸿龙阁带郭文鐵去食上在地气味的南投薏米，想袂到在短短分半钟的时间，郭文鐵就食了了了。在立委蔡鸿龙的邀请下，台北市长郭文鐵在礼拜五好早起特别来到南投地业博览会参访，在导览人员的介绍下，参观南投地区的特色茶，然后来到黄金特定茶馆品尝各地区的特价茶。郭文鐵在听到这特价茶一斤要30万，是惊了一跳，表情是非常高水。一斤要30万，一斤茶。在聆品了南投各种好茶以后，郭文鐵对着地业博览会举办效益是非常。所以这也是给我们很多思考台湾农业的一种发展的方向。所以像台南投县把这个办这种茶艺博览会嘛，就是把一种把茶的这种附加价值提高，我觉得还蛮用心、蛮有趣的。那柯市长从善如流，对于南投每一乡镇的茶叶啊，都细心品尝。也喝出了南投茶的甘甜跟美味，那藉由市长的行销哈，希望全国的民众拢来爱咱家己的台湾茶哈，咱家己的台湾茶是上盖赞。立委蔡鸿龙以及副馆长陈进兴等人，又特别带领郭文鐵参观丁秀区，所经过所在引起大批民众的惊呼甲欢迎，纷纷抢来要甲伊握手翕相。随后更加带着郭文鐵前来品尝在地南投薏米，好食的滋味，在短短一分半钟内就规碗吃了了。比较细，比较 Q， 这个 Q 了，口感都较 Q 了，比较弹性比较大，弹牙啦。很幸福的。那我刚刚看你一分半钟就吃完了。没有，通常决定速度是那个热不热，不热的话，30秒就大概快吃完。另外啊，也请柯市长啊，行销了南投的意面。如果南投的意面成为南投市的一个特色，那未来到南投来吃意面的人，顺便可以来观光。休闲，顺便来吃南投的意面哈。我非常谢谢今天柯市长带来那么多的人潮，今天是一个很成功的活动。由南投县政府举办的世界第一个博览会，水准之高，效益之好，就连郭文鐵拢尽为大家学习。透过立委蔡鸿龙邀请，郭文鐵因此进一步来宣传茶博，也让郭文鐵对着南投的地产业是大开眼界。让茶带着梦想启程，南投茶世界香。记者金山采访报道。